我同台湾乡亲不过，是，我住伫三木溪溪口。哦，啊，我老母是闽南青埔的人。哦，今日足欢喜的，今日啊，伫遮和大家见面。是，我同大家报告，咱家己都讲，家己是民主的圣地。对。什么叫民主圣地？就是讲做好的人继续做，做歹。叫老台对不对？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对不对？对。结果咱看卖啊哩，哎，蔡政府做要到八年，嗯，这段时间咱看伊做啥物好代志，好冇？哦，拢做足侪歹代志。是。啊，比如说较早马政府的时，对，两花拢会使交流。是。啊，伊的飞机嘛无飞过中线。啊，结果即摆七年来，外国的媒体，嗯、外国的媒体讲咱台湾海峡，嗯，是地球上上危险的所在，上危险的所在，上危险的所在。嗯，所以咱每年1月13号，是，咱来选着人，咱来选着人，哎，咱台湾咱的主题真正就去上战场，就去上战场。好、哦，啊，另外我来报告，是民进党哦，一个政府哦，弄一个口头禅，口头禅，国家队，国家，国家队啦，国家队啦，但是实在话，伊讲的，嗯，就讲，即马欠啥，爱就趁啥，是，咱上紧的，就讲这卵啦，对了，等卵欠卵的时，哎，伊就咧趁卵，他的话干嘛咧讲，是，一间公司叫超市，嗯、他的资本额50万啦。啊！伊个老板出偌济，资本也出1000块啦，1000块尔啦。啊，结果赚偌济，赚3800万啦。对，哎、欸，这是因主委讲的呢，农委会主委改承认的呢。啊，占两偌济，占两政府补助32块啦。Yeah. 啊，讲行啦，补助32块，伊讲坐飞机来啦。为澳洲坐飞机来，我讲你是坐啥物？坐经济舱，爱坐头等舱，啊，乱来乱来啦。对啦，啊，较早2、3年前，咱那个疫情严重时，对，啊，买口罩，嗯，无口罩，无，买疫苗，无疫苗，无，大家想知影，嗯，疫苗含慈济，买都来动啦，对，含疫苗慈济做功德。还有佛光山，咩咩都来动，啊、哦，真惨！我让你入来就对啦。我让你入来啦。嗯，干呐，要维护高端呐、啊，对，真惨啦。所以也所谓国家队，其实它是什么？是什么？贪污国家队，对不对？对啦。贪污国家队，对不对？对。贪污国家队，所以这政府上面都未晓做。他冇讲澳洲，贪污国家队。对，所以既然蔡政府、民进党，嗯，即即阵的期间，拢是咧贪污，对，啊，佮啊，咱国家带一摆的要修正的危机，是。所以明年1月13号，对，咱台湾当然的变化无，啊，变化好无，啊，变化好无，啊，什么人来变？我大家报告，对，百姓来变，啊，咱选了什么人来变？当然选了咱家己的主题，好友谊，好不？好不？好友谊是咱埔族人，伊读家己高中，嗯，啊去读，因为厝里家境无好，嗯，去读警官学校，是，警官学校出来做刑警，做个上年轻的。诶，行政署长对，啊，所以啊，另外做两届的新北市的市长，拢、嗯、是22县市五星级上好的对第一名的市长，是，所以拜托各位，嗯，咱明年1月13号，对，咱拿何耀仪算出来做咱的靠山，好不？好不？我答答你报告。好友谊，嗯，是咱家己人，咱的精神，家己的精神，就民主，民主的精神。对。既然民众党做了歹，咱就选咱的主题，好友谊来做咱的口说，好唔？好唔？咱大家知影，哎、欸，
以上这三个内面，以上有资格，上有资格做咱的靠山。咱大知影，咱家有啥物山？阿里山。有啥物山？阿里山。咱啊，何以宣传做咱中华民国的靠山好无？好。做咱2300万的靠山好无？好。我相信，是咱来宣传。做咱台湾的靠山，做咱中华民国靠山，咱家己嘛靠发展，咱中华民国嘛靠发展。所以，拜托哪位？是明年1月13号，咱要选几号？三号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咱乡亲，这嘛天意啦。对。咱有咧拜拜，观音佛祖，这什么意思？这什么意思？咱观音佛祖，伊的手势就是安尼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安尼，对不对？对。几号？三号。这嘛是天意。对。这嘛是天意。所以拜托哪位？是。明年。1月13号。好。咱手牵手。来咱的乡亲。是。三级兵中龙虎，好不好？好吗？我们委员已经声嘶力竭了，你知道吗？上线声了，没没没，上没级兵了，来看到下的好不好？好友谊，那三级兵中龙虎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三级兵了，让咱家己有较好发展，是，有咱台湾有较好发展。有咱中华民国两岸有较稳定，对，咱的下一代对啊，唔免去上战场，咱的经济嘛较发展，咱的社会尤其咱教育嘛较发展，所以拜托大位，明年2月13号，那何友宜送一笔总统府，好，另外南山区的立委拜托大位，支持林国庆，对，支持林国庆。海区拜托支持张婉珍哦，张婉珍对哦，啊，另外国民党这边除了咱家己人要做总统以外，立法院也过半有啊，所以国民党的党票不分区拜托大家到高雄国民党，好吗？好，拜托大家，我的。大家报告，咱伫庙前咧开讲，咱讲，咱嘛知咱家己人讲话拢真实在，咱拢做10分讲3分啦，是，啊未使讲迄个不老实的话啦。对了，我今日祈福王庙老子讲的，拢实在话，问我良心话，先拜托各位乡亲，一定爱来咱家己乡亲，家己乡亲好友谊。上一笔总统府，嘉义人支持嘉义人，好不好？嘉义人大团结，好不好？嘉义人无分党派，支持国民党。侯友宜，好不好？好，多谢，谢谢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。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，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 维生素 C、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7大保证，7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。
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